找到问题了没有？难道就是我们买的风扇问题吗？五一劳动节过完了，我们冰箱里面的东西呢也全部吃空了。今天我们要去超市里面采购一点吃的回来，正准备出发。又来停在这个地方。虽然我们厂搬了，但是买东西还是跑到原来这边的老地方来买。好像那边我们还没有找到卖这些东西的超市。他一天回来的时候，这个都没有开，电梯没开。哦，有多得很。又来到这个超市的老地方了，拿2包汤圆，再来2包馒头，就是这个饼，一层一层的，应该就是10个吧。这个上面也没有。好吃呢，可能不够吃；如果不好吃的话，一片都多了。拿2包这个，都是买一些生活用品。这个旺仔，哎呦喂！哇，今天的猪肉便宜啊，12块8。啊，不是12块8吗？猪肉便宜，我们要买一点猪肉回去，全是瘦肉。那个皮也不要了哈。对，38块6。买3坨肉。一般情况下，这个车子快要满了，我们就差不多可以下楼去买单了。买好了，现在去买单。哦，这个又降价了，这个降价了，我们就再买一提回去。好重啊，放不下了，要赶紧买单才行。一家人的生活不得了哈。终于买好出来了，在里面真的是好闷好闷哦，还是外面空气好一点，到处都能见到我们家的产品。那里装了，又来这里装，再来这边买个风扇。哦，现装啊，装个新的给我们。那个底座一定要稳，这个就是声音大，风还挺大的，有点吵。100多块钱，还插上电给我们试一下。一般新的都没有问题。哇，新的声音也不是很大，风也很大。一般新的风扇都很好，它就是用一段时间以后，那些嘎嘎嘎嘎的响的，吵死人。好，搞定。这个要放在后排喽。现在还不知道是不是你的问题。新风扇买回来吹个几分钟，它就跳闸就停电了。现在老板去查一下，是风扇的问题呢，还是其他的问题？一般情况下，新风扇是不太可能会出现问题的。找到问题了没有？难道就是我们买的风扇问题吗？风扇的电动机烧了。哦，空压机的问题啊。还以为是我们刚刚买回来的新风扇就有问题，这种几率应该很小很小啊！居然它现在找出问题了，空压机好像出毛病了，大风扇对着出。还好风扇没问题，要不然的话，我们今天下午又得要跑一趟那个5金店。关键的是白跑，本来就不是他的问题，那样子跑过去的话，这样感觉还是挺不好的，人家老板肯定会说我们嘛，是不是？